郎君，留下来陪我。想吸老子的阳气，你还嫩了点儿。哼！给我老实待着！本镖人只管送货，不管别的。货送到了，不过这趟镖闲得很，这邪物一路上炸了3次时，阴气太重，得加钱。加钱？好说好说，镖爷辛苦，这是给您的。值钱？这是哪里？郎君，快来陪妾身！给我下去！镖人大爷好身手，感谢你替老朽把这鬼新娘送来。拿着你的100两，滚吧！老东西，这种9死1生的生死镖，你拿100两就想打发了？这么玩，是不是坏了道上的规矩？规矩？你跟我讨价还价，擅自加价，不也是坏了规矩？不活不死的阴物本就不吉利，你不加钱，我就超度了他。须弥手，这是失传1000年的须弥手，一掌压制鬼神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一个普通镖人罢了，我耐心有限。算你狠，再加100两，你走吧。算你识相。老朽的钱可没那么好拿。极阴之时终于到了，鬼王，给我起来！小子，感谢你把鬼新娘送来，如今她已经被我练成了极阴鬼王。现在立刻把钱给老子还回来，顺便拿你的血肉给我的鬼王开开荤吧。想吃我，别崩了他的牙。给我撕了他！这不可能，我的鬼王竟然挡不住你一刀！成功护送鬼新娘至目的地，押镖任务完成，获得奖励押镖点10点，神级词条抽取机会2次。系统，立刻抽取词条。恭喜宿主抽中永久神级词条开道斩。宿主挥刀之时，刀器附带破邪属性，能无视防御，展开一切挡道邪祟、阵法与幻象。恭喜宿主抽中永久神级词条金刚不坏。宿主肉身获得极致强化，水火不侵，刀枪不入，且不受任何邪祟阴气、精神幻术之侵袭。这趟9死1生的凶镖没白走。如今这乱世，妖魔盘踞，邪祟挡道，普通武者连自保都难。但我有了这2个无敌词条，绝对是魑魅魍魉的克星。只要继续劫嫖，我早晚都能天下无敌呀！小天，你回来了，这趟镖没碰到什么危险吧？托您的福，顺利交差。我不在的这些日，村里有没有别的主顾？有个老丈带着个孙女逃难过来了，在村口等了你7天。好，等我7天。这2人不对劲。这老头明明是个活人，但他身上散发出的阴气，比昨晚那头鬼王还要凶烈10倍。
这小丫头身上一股久居上位的贵气，怎么可能是逃难的村姑？看来这趟镖的水有点深。就是你们要找我走镖，说吧，什么货？去哪儿？老朽想托你护送我家小姐前往2000里外的大钱上京城，不知秦镖头接不接？2000里，大钱上京城。老头，你是在消遣我吗？这一路要穿过瘴气笼罩的绝境荒原，翻过凶兽横行的10万大山。就算是10万大军都不好走的路，你却让我一个人护送这小丫头，那跟送死有什么区别？秦镖头，规矩我们懂，这里是定金，只要您能把小姐安全送到上京城，尾款是定金的5倍。这趟路十死无生，别说100两黄金，就是1000里也干不动。这小子竟敢拒绝朕的镖！丁，检测到绝世气运之女，触发唯一神级押镖任务，任务奖励押镖点1000点，神级词条抽取机会20次。1000点押镖点，20次神级词条抽取，这神级任务奖励这么丰厚，老子累死累活送个鬼新娘才给10点，1000点押镖点足以在系统商城里换绝世武功和上古神兵了，更别说还有20次神级词条，抽完之后，老子直接原地飞升，人间无敌了！这等逆天机缘，不可错过。就算是刀山火海，今天也必须闯一闯。两位，秦某刚才想了想，在这乱世之中，拔刀相助乃是我辈镖人的本分。这趟镖，我秦天接了。果然，这世上的男人都逃不过贪婪2字，再危险也抵不过黄金的诱惑。这已经是我这个月找的第10个镖人了。之前那9个，不乏号称名震一方的御鬼术士、武道强者，结果没有一个能把我送出30里外的黑山。若不是朕在边关遭逢叛乱，大战后修为尽失，退化成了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普通人，何须沦落到找这种低级镖人护送？这个月必须赶回上京，实则生变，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他的身上。若这一镖再出事，只怕朕的大钱江山就完了。这丫头盯着我嘀咕什么呢？我秦天走镖从不失手，但前提是一路上必须听我说了算。本小姐生来尊贵，这天下从来只有我安排别人，还没有别人能安排我的。想要我听你的，你还没这个资格。哟，脾气还不小。既然你这小丫头不听话，那你另请高明吧。老子是专业的保命人，不是来伺候祖宗的。这个混账！朕乃堂堂大钱女帝，竟然被一个低贱的镖人给拒绝了。若非朕现在急需用人，朕一定砍了你的脑袋！站住！既然你这么狂妄，非得指挥本小姐，那敢不敢跟本小姐打个赌？赌什么？就赌你能不能接下我一招。若是你连我一招都接不住，那还是乖乖听我的吧。但若是你接下了，这一路上我便全听你的吩咐，绝无二话。哈哈哈哈！小丫头，你是在逗我开心吗？就你这细胳膊细腿的，有什么招是我接不了的？来，别说1招，你就是出100招，我只要漏1招，就免费送你去大钱上京。这可是你说的，狂妄自大的蠢货！这玄金匕首乃是我大钱皇室至宝，削铁如泥，无坚不摧。就算你刀枪不入，也绝对挡不住其锋芒。今天正好试试你的身手，小心点，可别被我一刀戳死了！居然弱到躲都躲不开，就这也想送我的镖？哼，看来我只能另请高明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这可是削铁如泥的玄金匕首，竟然能用肉身硬扛。这玄金匕首连金刚石都能轻易割开，竟然被硬生生震碎了。难道他的肉身已经修炼到了金刚不坏的境界？就算是全盛时期的我，也未必能达到啊！金刚不坏，气血如龙，这位秦镖头的实力深不可测。有此等高人护送，陛下回京有望了。小丫头片子，一上来就下死手，万一老子只是个普通人，
刚才那一刀就已经被你给嘎了，立刻给老子加钱！放肆！我让你护送，那是本小姐给你的天大恩典，你竟然还敢加钱！混账东西，竟敢对朕如此无礼！等你把朕护送到大前上京，朕不治你个满门抄斩就不错。老子看你是从小被人惯坏了，不知天高地厚，今天老子非得替你家长辈好好管教管教你。你，如今势比人强，这位秦镖头实力强悍，是护送您的唯一人选。这一路上，请您为了大前江山，暂且忍耐。傅伯，你怎么了，傅伯？小姐，这位秦镖头一看就不是一般人，有他护送您回京，老奴就算到了九泉之下，也能放心了。难道是在边关叛乱那时受的伤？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，您放心。傅伯，福伯在大内照顾了我20年，也守护了我20年，如今更是为我付出了性命，朕有愧。你放心，朕一定会平安返回上京，重整江山，清扫奸孽，让那些仇敌付出代价，让你九泉之下得到安息。走，我带你让老伯入土为安。这个混蛋看起来粗鲁无礼，倒也有几分人情味儿，似乎也没那么讨厌了。多谢。人我帮你埋了，不过咱们得把账算清楚。之前那20两定金，就算是今天的丧葬费了。等到了京城，你得给我120两。刚还觉得你有点人味，没想到你只是为了加钱，混蛋！好，120两就120两，我给。口说无凭，立字为据，把这份路约签了。签完，咱们明天一早准时上路，送达你再付费。晴天，你刚才说的明明是120两黄金，为什么这上面写的是黄金220两？这一路还是太过危险，100两黄金不够卖命，200两我都算你卖血特价了。朕昔日屠神灭魔，横扫天下，即便面对100万敌军妖魔鬼怪，也面如平湖。可偏偏碰到这个王八蛋，朕竟生出一种想将他千刀万剐的冲动。你是不是把钱当命了？就一句话，签不签？不签的话，我又要在这220两下面再加一横，直接变成320两了。我签。我们镖人本就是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挣钱，刀口舔血的买卖。你说钱就是我的命，这完全没毛病。如今朕流落荒野，不在京城坐镇，朝中那些敌对势力必定会兴风作浪。距离朕的封禅大典只剩不到1个月了，朕必须在大典之前赶回去稳定大局。虽然这个性情的混蛋极其不靠谱，但眼下朕也只能依靠他了。朕从小到大还没被人打过屁股，这混蛋是不知道自己犯了欺君杀头的大罪。奇怪，系统调出面板。这个世界的武道境界分为后天、先天、宗师、天人、武圣。
就算是号称天下无敌的大钱女帝，也才5胜。而我只要再升一阶，就能踏入传说中的陆地神仙。此方世间，还没人能达到这个境界呢。系统，给我梭哈所有标点，突破境界。我秦天今日踏入陆地神仙界。小天，睡了没？好恐怖的气息，这股力量比朕全盛时期还要强出100倍，在这等存在面前，朕简直如同蝼蚁一般。难道是有绝世强者路过此地？朕简直是疯了，竟然会把这种真仙级别的绝世强者和秦天那家伙联系在一起。小天儿啊，爷爷身体不行了，这杯酒我干了，此去京城几千里。你以后就别回这穷乡僻壤了，在外面闯出个名堂来。老爷子，你少喝点儿。老爷子，这些钱您拿着，替我照顾好村里的那些孩子们。别哭了，都乖乖听村长爷爷的话。秦天哥哥答应你们，以后一定会回来看你们，看看你们长没长高。原来这个混蛋平时那么贪财，连定金都要斤斤计较，竟然是为了守护这帮孩子们。看来他也不是一无是处。太阳都晒屁股了，还不给我起床！你是不是有病？你看看现在几点了？昨晚是谁说好天一亮就准时出发的？赶紧的，别耽误老子赚黄金。刚才那一下我都嫌打轻了。好，我起。君子报仇10年不晚。姓秦的，等朕回了上京，恢复了修为，第一件事就是结结实实打你30大板。不对劲啊！朕堂堂大钱女帝，怎么身体变小了，连心智也跟着退化成小孩子了？竟然在这里跟一个粗鄙的镖人斗气，简直有失体统。这死丫头虽然脾气刁蛮了点，倒也有些可爱。看来这一趟长镖，路上应该不会太闷了。小丫头，抓紧了，我们被跟踪了。被跟踪？是什么人？不管是什么人，为了甩掉他们，我们只能走黑山那条路了。你疯了！这是黑山的轨道，你难道没听说过？这轨道是黑山最危险、最恐怖的路段吗？里面有无数残忍无解的诡异，一旦踏入，十死无生。我是镖人，你是货物。这趟镖既然接了，走哪条路就只能听我的。这个混蛋太不专业了，他这就是在把朕往火坑里推。朕这次的返回计划安排的极其隐秘，除了朕最亲近的心腹，根本不可能有任何人知道。
这一路上绝不可能有劫杀，他纯粹是疑神疑鬼。该死！他们发现我们了，改道进了轨道，弟兄们，绝不能让他们活着穿过黑山。无论如何，一定要阻止他们深入轨道，在主路上截杀他们！给我追！前天说的没错，竟然真的有追兵在埋伏我，我的回京计划难道真的暴露了？小丫头，报警了！他们想进轨道，工兵准备，给我放箭！其他人全速追击，绝不能让他们跑了！就凭这也想拦我？就是现在，分头包抄，拦住他们！这绝不是普通的马匪，这种骑术，分明是大前最精锐的禁军骑兵才能掌握的战阵冲锋之术。这次的袭杀，果然是有备而来。如今我实力尽失，身边只有一个镖人，可他再强，又如何能对抗整整300名精锐骑兵？今日朕恐怕要命丧于此。你听着，对面不是马匪，是训练有素的骑兵。他们是冲着我来的，和你无关。你把我留下，自己骑马快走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。我秦天接了镖，你就是我的货物。这天底下还没人有本事从我手里抢货。这个混蛋，生死关头倒是难得的靠谱。可你空有一腔豪情又有何用？眼下这必死的杀局，凭我们2个人，根本不可能出得去。小子，给你一个活命的机会，放下那女人，然后给老子滚，否则死！想抢我的货，你得先问过我手里的刀同不同意。我见过找死的，但没见过像你这么着急找死的。弟兄们，给我上！废了这小子！上马多好。好快的刀，好精妙的骑术，他竟然真的以一人之力挡住了精锐骑兵的围杀。废物，都给我退下！真气外放，这马匪头目竟然是一位宗师级的高手。只有大前最核心的禁军龙骑，其队长才会被要求武道境界必须达到宗师。看来他们真的是内部敌人安排的杀招。你就不想知道我是谁吗？哼，不管你是谁，我任务只有一个，就是把你带走。小子，看在你马术不错的份上，死在我手里未免可惜。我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滚！我也给你们一次机会，给我滚！我不想乱开杀戒。好一个狂妄的小子！既然你执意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！该死！这小子好大的力气！徒手捏碎了宗师强者的兵刃，秦天的实力竟然还在宗师之上。小子，我低估你了，但是你只有一个人，而我们是300精锐。全员听令，接骑兵战阵！
给我将他碾碎！这300人的骑兵战阵，足以横扫万军。就算擎天是宗师强者，也挡不住这无敌冲锋啊！这不可能！边关之地，竟有如此绝世高手！仅仅一刀，就破了禁军龙骑的战阵，斩杀了宗师统领。此人的实力，只怕已经远超宗师，无限接近天人大宗师。若朕能回到上京，定要不惜一切代价，将此人招揽到麾下。是黑山的魔狼！天黑了，魔狼群要出来觅食了。这些畜生凶残无比，刀枪不入。就算是大当家活着的时候，咱们也不敢与他们硬拼。快撤！你实力不错，只要你接下来好好护送我，等回到上京之后，我可以许你一生的荣华富贵。荣华富贵，没兴趣。到时候别忘把220两黄金的标银付清就行。你难道就一点都不好奇我的真实身份吗？不管你是什么人，现在你都只是我的货物。走吧，我们该进山了。本小姐不是货物，是人。那你自己走去上京，也用不着本镖人护送了。我们真的要走黑山轨道吗？这里面危险无比，传说有去无回。那些马匪是骑兵假扮的，你的敌人能量很大，走寻常路只会面临无穷无尽的追杀，反而是这人人畏惧的轨道，对我们来说才最安全。还有，我们得赶时间，轨道可是近路，能节省3天呢。这黑山真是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。之前我找的那9个镖人，有5个就是栽在了黑山的主路上，而这轨道比主路还要危险10倍。传闻这里邪秽遍地，凶兽横行，几百年来就没听说有活人能从这里走出去。别担心，小场面。郎兄，我们只是行脚的路人，无意冒犯，想借个光，过条道。他在干什么？竟然跟一头只知道杀戮的魔兽讲道理。这些怪物可比那些骑兵凶残多了。一点心意，算是给买路钱。我还以为他有什么通天本领，原来不过是个只会花钱消灾的家伙。这跟向恶霸交保护费有什么区别？看来我之前真是看错他了，还以为他是什么绝世高人呢。走吧。这头魔狼只是个哨兵，杀了他，只会引来成千上万的魔狼群。我虽然不怕，但会耽误我们赶路的时间。可即便如此，这种处理方式也太过窝囊。真正的强者，就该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他终究还是实力不济，才会选择妥协。停下，先别往前走。怎么？我想起来了，轨道有一只强大的诡异，莫回头，就在轨道的出口徘徊。接下来不管听到什么声音，都不可回头，否则会被吃掉。我知道，这种诡异
无形无相，最擅长幻化出人内心最亲近、最思念之人的声音来呼唤目标。一旦回头，魂魄就会被他勾走，肉身被啃食得干干净净。你知道就好。陛下，慢些走，老奴跟不上了。福伯，不是让你别回头吗？你怎么自己先回头了？我自幼生于皇家，父母亲人死于宫变，是福伯陪我度过了那段最艰难的岁月，是他看着我一步步斗倒所有敌人，最后登基为帝。福伯是我最亲的人，听到他的声音，我怎么可能不回头？算了，接下来交给我。你疯了！你不是镖人吗？怎么连最基本的常识都不知道？诡异是规则的化身，是无法被物理攻击杀死的存在。一旦被他盯上，就只有死路一条。他的目标是我，你现在逃命还来得及。老子可是专业的。若是朕在全盛时期，区区诡异，弹指可灭。可现在却只能像个待宰的猎物，毫无还手之力。我命令你赶紧滚开！这是雇主的命令，你杀不死他的，最后只会白白跟我一起陪葬。谁说诡异杀不死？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我这个镖人到底有多专业。莫回头是吧？今天老子让你直接变成莫德头！开道斩！那一刀破尽万法，斩灭规则，这绝不是普通宗师能拥有的力量。此人的实力恐怕已经达到了半步大宗师的境地，100个宗师强者在他面前，也只有被碾压的份儿。上来，抓紧了！真不敢相信，我们竟然活着走出了轨道。当年我听闻大前女帝带着10万大军，都不敢。我必须尽快入城，找机会通过暗线联系上京的心腹。这些都是我大前的子民啊，怎能让他们被堵在门外？今日封城，任何人不得入内。近期城外有大妖魔作祟，为了保护城内安全，大妖魔，城主有令，暂时封城，谁敢硬闯，格杀勿论。荒谬！这城本就是为了保护大前子民而建，眼看太阳就要落山了，你们现在封城，岂不是把这些难民扔在外面等死？难民？这帮贱民是死是活，关老子屁事儿！想进城保命，可以啊，一人交1两银子的过路费，否则就老老实实在外面喂虎妖吧。军爷，行行好啊！我们连饭都吃不起，哪里拿得出1两银子？我们死就死了，可孩子们是无辜的，求你给条生路吧！给你们生路，那我们哪来的财路？
你们这帮穿官服的，可比黑山里的马匪会做生意多了。抢劫都抢得理直气壮，哪里来的乡巴佬，敢管大爷的闲事？拿不出钱来，就给老子滚远点儿！朕的大钱竟然烂成了这副模样，边关守军竟敢公然勒索百姓！我不管你们什么规矩，立刻把门禁打开。这只手镯当过费，足够让他们全部通过了。跟这帮杂碎废什么话？不必这么麻烦。别冲动，你再厉害，难道还能和整座城的守军作对吗？别忘了你的任务是带我安全回上京。等朕回了上京，调集禁军，定要诛杀这帮贪官污吏的九族。但现在必须隐忍。这只手镯，买我们过关。好说好说，开城门，放这2位贵客进来。乡亲们，都跟着我进来。这手镯的钱，我替你们出了。多谢小姐，菩萨下凡了。干什么？谁准你们进来的？都给老子滚出去！感谢少侠。敢挡老子的鞭子，找死！我那只手镯乃是足金打造，成色非凡，随便找个当铺都能抵得上1000两白银，足够支付这几百难民的过路费了。你们为何言而无信？1000两？呸！老子看你这镯子，分明就是铜镀金的稀倍货。你勉强算你2两银子，放你们俩进来，已经是老子大发慈悲了。谁给你的胆子，把这帮贱民也放进来？你胡说！我这可是皇家御用的赤金镯子，找人鉴定，起步就是1000两。皇家御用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，配用皇家的东西？现在老子说它不值1文，它就是块废铜。来人啊，把这2个刁民和外面那帮要饭的全都给我赶出去！把镯子还给他，然后把所有人放进来。这是你最后活命的机会，否则别怪我无情。小子，你想强行闯关？好啊，我看你们根本不是什么好人，而是妖魔派来的奸细！弟兄们，给我弄死他！哈哈哈哈哈！对付你们这帮废物，还用得着武器？都给我进来！谁敢拦，死！放肆！谁敢在我的地盘上闹事？少城主，救命！狗胆包天的东西，竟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！立刻放了我的人，然后自断双臂，低头认错。本少爷或许还能给你留具全尸。想要你的人，还给你。好得很，敢当着我的面放肆，看来你是活腻了。慢着！小子，你本来已经是死路一条了。不过，你身边这个女人是个极品。美人，把面纱摘下来，让本少爷看看你的姿色。无耻下流！只要你伺候的本少爷高兴了，我不但饶他不死，还能让你享受做女人的快乐。无耻是我的座右铭，下流是我的通行证。最后警告，给我滚，否则我从你的手开始废。你这家伙！给脸不要脸，给我弄死他，女的撞活的！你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我只是一个镖人。你这家伙敢这样对我，老子一定会把你剁碎！不好！天黑了，那东西要出来了！关门，快关门，撤退！想跑？
狐妖下山吃人了！价钱，我出500两，快把他杀了，不能让他再残害无辜了。不用你加，这种吃人的畜生，不给钱，老子要把他剁碎了喂狗！小子，你竟然敢打断本大王的进食，你已有取死之道！化形大妖，这只虎妖竟然已经能够褪去兽体，化为人形。其实力绝对已经达到了人类武者中真正的大宗师境界。秦天虽然展现出了半步大宗师的力量，但境界的鸿沟犹如天堑。面对真正的大宗师级虎妖，他如何能敌？好旺盛的气血，小子，你比那些干瘪的难民美味10000倍。吃了你，本大王说不定就能凝聚妖丹，成为真正的妖王。不行，今天斗不过他。快开门，放所有人进去！这只怪物实力太强了，一旦晴天被吃掉，怪物就会变得更加强大。到时候你们整座城都得跟着陪葬。开门？可以啊，只要你现在脱光了衣服，在城墙下给本少爷跳支舞，本少爷一高兴，说不定就开门救我。否则，你们就眼睁睁看着他被吃掉吧。你这个畜生！不用求这群草包，等老子活劈了这只病猫，再去把那破城门一起劈了。哈哈哈哈哈！笑死本少爷了！就凭你，还想斗得过大宗师级别的虎妖？哈哈哈哈！更别提还想劈开有阵法加持的城门了，真是不自量力。美人，赶紧脱衣跳舞吧，这是你们唯一的活路。大言不惭的蝼蚁，本大王吃了成百上千的人，你是唯一一个敢对我拔刀的。等会儿吃你的时候，我会从你的脚趾开始，细嚼慢咽，让你活活痛死。就凭你那几根猫爪子，给老子剔牙都不够资格。我要你死！这是天赋妖术，威力足以破明半座城。这怪物要出全力了，晴天，快躲开！天赋妖术都能破，你到底是什么境界？我的境界，你修炼10000年也摸不到边。既然我活不成，那就一起死吧！完了，大宗师级妖兽自爆内丹，
威力至少能把方圆10里夷为平地。自爆好！本少爷有阵法保护，完全不怕。但这帮刁民和那个狂妄的小子，全都得死！金刚不坏，给我放！这都能防住，他的修为只怕已经达到天人大宗师了。看来这个秦天绝不是一个贪财的镖人那么简单，朕低估他了，此人深不可测。现在把城门打开，否则老子连这道门带你一起劈了！你吓唬谁呢？本少爷承认你有点本事，但你别太猖狂。这内城的城门可是有玄武禁法大阵加持，就算10个天人大宗师一起出手，也绝对劈不开。你只能在外面干瞪眼。弓箭手准备。既然外面的妖魔死光了，就给我放箭，把他们全给我射死。本来留着他们在外面也是吸引虎妖，这怪物在外面吃饱了就不会进城了。现在虎妖死了，留这帮贱民在门口实在晦气。找死！杀光他们！这帮草菅人命的败类，居然舔居高位！若不是朕亲眼所见，只怕还以为边境太平安康。等朕重回上京，肃清朝堂之日，定要将这狗东西凌迟处死，以谢天下。你能护得住他们一时，还能护得住他们一世吗？你终究是要离开的。只要你前脚一走，老子后脚就把这帮刁民全部坑杀，一个不留。我最后给你一个机会，滚下来领死，否则我不仅要破门，还要屠尽这城墙上的每一个畜生。有本事你破门来杀我呀！你劈一个给我看看！老子不仅不躲，还要站在这儿给你洗头。都给老子过来，对着下面这帮贱民撒尿！秦天，给我杀了他，我愿意加钱。我说了，杀畜生免费。既然你执意找死，那我就送你下地狱。一刀劈开了半座城池，这一刀之威，竟然连我都感觉到了畏惧。爹救我！救命啊！爹，就是那个狂徒，他毁了半座城，还要杀我！逆子，给我闭嘴！这位少侠，不知我儿子做了什么错事，我身为城主，愿一力承担，全力赔偿，只求您啊！你问我他犯了什么错误？我告诉你，他就是个错误。只要大人肯高抬贵手放他一马，下官愿出白银10万两，不，30万两作为赔偿。府里的天才地宝、橘色美女，您尽可挑选。你已经毁了半座城，要是再杀了城主之子，这城主必然狗急跳墙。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是赶回上京，等我得势了，有的是手段收拾他们。之前的约定，这一路上听我的。这家伙视人命如草芥，一句
算了就能抵消，除恶不尽，天理难容。他说的对，朕乃天下之主，若连自己的子民都庇护不了，还谈什么重掌江山？好，这一次我听你的，除恶务尽。你敢杀我？我爹可是朝廷命官，你杀了我就是跟整个大钱作对。本官已经给足了你面子，这位少侠，你若敢伤我儿一根汗毛，我必定与你不死不休，立刻放人。放人是吧？好啊，还给你。儿啊！装什么装？还不是怕我爹？等老子活下来了，立刻调集大军把你射成刺猬！我的儿啊！好可怕的杀气！面对一城之主，毫不拖泥带水，说杀就杀。这等杀伐果断的气魄，甚至比朕这个坐拥天下的大钱女帝还要冷酷果断。晴天，你这般直接杀了他儿子，虽然痛快，但也埋下了大患。这城主手握重兵，在这边境形同土皇帝，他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事情闹到这个份上，就算我退让求和，这帮人难道就会收敛吗？还不如一不做二不休，谁敢惹我，我就杀谁。老东西，你儿子作恶多端，我已经替天行道。你若是不服，随时带兵来找我，我保证，下一刀你就可以去陪你儿子了。下官不敢，下官教子无方，逆子死有余辜。咱们走。你毁我城池，杀我爱子，此仇不报，我誓不为人！你给我等着！大侠，这天字号客房您随便住，绝不敢收您一文钱。我秦天是镖人，不是土匪，拿着。晴天，我们得谈谈。怎么，嫌床太硬？你确实实力强悍，但这惹事的本事也不小。我必须联系我的心腹，安排接应和保护。等他们来了，你就可以拿着镖钱回家了。你这一路上行踪已经暴露，之前的马匪劫杀还不够教训吗？现在敌暗我明，除了我，你谁都不能信。你懂什么？我联系的是我在这世上最信任的人，我的亲妹妹。她绝不可能背叛我。亲妹妹，我虽然不知道你是什么人，但在巨大的利益和权力面前，亲爹都能反目，更何况是妹妹。你放肆！朕乃大钱女帝，明霜是朕一手带大的亲妹妹，她对朕忠心耿耿，就算是全天下都反了，她也绝不可能背叛朕。之前的行踪泄露，肯定是那些叛臣贼子干的。既然你这么自信，敢不敢跟我打个赌？要是你这心腹妹妹真的叛变了，以后这一路上你必须无条件听我的，再不能有任何任性。那若是我赢了，以后你这镖人就得乖乖做我的下属，任我差遣。一言为定。明霜，我还活着，速速安排人接应。我要在封禅大典之前赶回上京，诛杀叛逆。叶倾城居然没死，那帮家伙是干什么吃的？连一个修为进士的人都杀不掉。姐姐，你还活着，这真是太好了。明霜这就安排精锐玄衣卫去天罗城接应你，姐姐千万保重。传我的死命令，不惜一切代价劫杀叶倾城，一定要在封禅大典之前把他给我碎尸万段。我妹妹回信了，她已经在那边安排了最精锐的玄衣卫，在天罗城接应我。玄衣卫乃是帝国最顶尖的情报与暗杀机构，一直由明霜牢牢把持，有他们护送，这一路必定万无一失。晴天，我赢了，
不过咱们的旅途也到此为止，无需你兑现赌约了。等到了天罗城，我们的雇佣关系就此结束，尾款照付。另外，我再多赏你200两黄金，就当是谢你这一路的辛苦。警告：检测到神级任务路线发生偏离，若未能护送目标抵达最终地点上京城，将扣除所有押标点及神级词条。我秦天接的标，说送到帝都就必须送到帝都，更何况直觉告诉我，这事不会这么简单。你那个妹妹，怕是没安好心。这个混蛋虽然贪财，但确实是个重信守诺之人。只是朕回京争夺大位，其中波诡云谲，杀机四伏。他虽有半步大宗师的实力，但终究孤身一人，卷入这场皇权之争，只怕会粉身碎骨。秦天，我的事牵扯太深，不是你这种小人物能抗衡的。拿钱走人是你最好的选择。至于我妹妹，也轮不到你来怀疑。等我在上京的大事定了，你可以再来找我。这世上就没有我秦天抗衡不了的东西。天塌下来，我也能一刀劈开。这镖，我送定了。你马上熄灯，我们被盯上了。你先休息，我来守夜。还算你有点良心，希望能睡个好觉，补充体力。干什么？你睡地上，床是我的。我可是雇主，你一个大男人，居然好意思让本小姐睡冰冷的地板！这些纸人都是我用怨气滋养出来的顶级诡异，就算你是武道大宗师，也休想杀死他们。这世上的诡异只能镇压。越斩，他们就越强。这是西域的纸人诡异，他们会吸食攻击者的力量反哺自身，越打越多，还是先逃吧。今天你们谁也别想逃！那个男的做成我最强的纸人，至于那个女的，正好抓去给城主公子。聒噪的老鼠只会躲在暗处，敢不敢出来？尝尝这御龙诀！扮诡异化，这御鬼师竟然把自己也练成了诡异，达到了不死不灭的境位。这就是诡异的力量，再强的武者在我面前也是蝼蚁。你除了被我活活耗死，别无选择。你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你笑什么？死到临头还敢虚张声势！我刚刚只在热身，顺便确认一下周围还没有其他埋伏的杂鱼。既然现在确定只有你一个垃圾，那老子也可以开始了。我可是半诡异化的存在，不死不灭，谁能杀我？给
我把它撕成碎片！废话真多，杀你，我只需一刀。不，这不可能！诡异是不能杀死的呀！你到底怎么做到的？下去问阎王吧。一刀，又是一刀。之前斩面莫回头，我以为只是他身上带有某种辟邪的异宝，但这西域纸人诡异，规则更为霸道，连天人大宗师遇到都只能退避三舍。他竟然凭自身之力，一刀将其彻底抹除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刚刚那一刀，连天人大宗师都绝对做不到。我说了，我只是个专业的镖人，而且这点小事不算什么。我能做到的还有更多。少得意忘形了。你能杀死诡异，确实手段不凡，但别以为这样就天下无敌了。天人大宗师在世俗眼中或许是绝顶，但在真正的武道巅峰面前，也不过如此。我全盛时期可是武圣境，这世上人外有人，山外有山。你别太骄傲自满了。行了行了，多谢教诲。床虽然破了，但勉强还能拼起来睡。你好好睡觉，我出去办点事儿。当然是去算账。算算时间，玉鬼师应该已经把那小子宰了吧？等把那女的抓回来，先让老子好好享用几天，再送去给我那可怜的儿子。谁瞎了狗眼了？敢打扰老子睡觉！啊！听说你要抓我押镖的货。手下饶命！手下饶命啊！我再也不敢了！我府里的金银珠宝您全都拿走，求您把我当个屁放了吧！我给过你机会，可惜你自己找死！昨夜你斩草除根，快意恩仇，确实痛快。只可惜我身上背负了太多东西，有很多事都无法像你这般随心所欲。这有什么难的？只要你自身足够无敌了，自然能随心所欲。谁敢不服，一刀劈了就是。对于普通人而言，大宗师可称无敌。若是我恢复以前的实力，哪怕是一根手指，你也接不住。不管你信不信，我是真无敌。对了，我最后提醒你一句，去天罗城绝对是个陷阱，听我的，跟我在前面岔路走小路，直接潜回上境，这才是万全之策。我妹妹绝不会害我，天罗城我必须去。不过你想让我听你的，不去天罗城也行，除非你能打赢我。打赢你？你现在连真气都没有，我一根手指头就能碾压你。既然这样，为了公平起见，你必须主动压制自己的境界和力量，不用真气，只跟我比拼招式。谁赢了，接下来的路就听谁的。敢不敢？行啊，我答应你。你以为你仗着大宗师的修为就牛气冲天了？我可是当世第一武圣，武圣所领悟的天地法则，根本不是你这种大宗师能理解的。就算没有真气，本帝凭剑招也能轻松虐你。选你的武器吧。打你，空手就行了。好，等会儿被我打脸了，可千万别哭。看剑！好强的剑意，
这小丫头的真实身份绝对不简单。别发懵了，本小姐剑下无情。招是好招，可惜破绽百出。这怎么可能？朕刚刚施展的金龙破天剑，乃是经过千锤百炼的完美剑招，怎么可能被他仅凭2根手指就轻易找到破绽？难道他实际的实力早就超越了武圣？不，这绝不可能！在这个世界，武圣已经是武道的天花板，每一位武圣都名震天下，绝不可能有如此年轻的无名武圣。他刚刚破招时的那种超然气魄，甚至让朕产生了一种错觉，即便朕恢复了武圣全盛时期的实力，在招式上恐怕也赢不了他。难道他的真实境界是传说中只存在于神话里的陆地神仙？荒谬！陆地神仙只是个传说，大前立国1000年都未曾出过一位。他大概只是个万中无一的武学奇才，恰好在招式悟性上极其逆天罢了。好了，胜负已分，你输了，接下来必须听我的，别去什么天罗城了，我们抄小路回上京。我承认我输了，但是今天我必须去天罗城与我妹妹会合，这是我回京计划的一部分。就算你觉得有危险，我也必须亲自去确认。身为决策者，岂能因为一次怀疑就否定最信任的心腹？这倔驴丫头，看来她是不见棺材不掉泪了。也罢，反正老子现在已经是陆地神仙，天下无敌，就当陪她去天罗城玩一趟。行，既然你非要去找死，我就陪你走一走。不过丑话说在前面，到时候你要是被人卖了，可别躲在我怀里哭。属下奉玄一司大统领玄女之命，特来迎接小姐。看到没？我妹妹安排人来接我了。辛苦你们了。接下来的行程如何安排？玄女已有妥善安排。为了掩人耳目，我们已将护送任务托付给了本地第1大镖局——威远镖局。他们将在明处护送您前往上京，而我们玄一卫则在暗中策应。玄女有令，在这趟去上京的路上，找准时机，将那女人和威远镖局全部灭口，一个不留。哟，玄一卫的大人们，让我们护送的重要货物就是这位小美人啊。那这个土里土气的家伙又是干嘛的？挑夫吗？我也是镖人，这趟镖我会和你们一起走。你也是镖人？小子，你知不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？我们威远镖局可是西南第1大镖局，高手如云。有我在，他才不会出事。就你们这帮花拳绣腿，别到时候拖了我的后腿才是真的。混账！一个乡下来的3流镖人，竟敢大言不惭地质疑我们1流镖局，简直是井底之蛙，不知天高地厚。少镖主，别小瞧人。这一路上，晴天的实力我很清楚。小美人儿，你怕是没见过什么世面，根本不知道1流镖人有多厉害。这小子能有什么本事？怕不是只会耍嘴皮子。我有多强？反正跟你这种弱鸡没有任何关系。好，好得很。本少爷今天懒得跟你这废物计较，也别说我威远镖局欺负人。这样吧，你要是能从我手底下走过一招，我就算你有点本事，让你留下；你要是一招都接不住，就立刻给我滚出天罗城。小孩子过家家的把戏，我没兴趣。害怕了？想跑？给我看招！少镖主小小年纪就达到了宗师境界，未来定能超越总镖头。这小子死定了！连站都站不稳的废物，还没资格让我出刀。混蛋！
你敢耍阴招暗算我！弟兄们，我们威远镖局的脸面绝不能丢！大家一起上，给我教训教训他！都住手！就算你们所有人加起来，也绝不可能是他的对手。小美人，你给我闭嘴！今天本少爷非要教教他什么叫规矩。上！哼，以多欺少，这就是你们所谓第一镖局的风采。何人敢在我威远镖局放肆？这等真气浑厚程度，堪称绝顶。这人小小年纪，竟是一位天人大宗师。爹，这小子来我们镖局砸场子，不仅暗算我，还打伤了我们这么多弟兄。你快出手杀了他，把所有高手都叫来！爹，您打我干什么？闭嘴！你这个有眼无珠的逆子，还不赶紧给这位少侠赔罪！在下威远镖局总镖头，教子无方，冲撞了少侠，还请少侠大人有大量，切莫见怪。这些银票全当是给少侠赔罪，万万海涵。收起来吧，我懒得跟没断奶的小孩子计较。不过，再有下次，我真不客气了。是，多谢少侠宽宏大量。爹，你至于这么怕他吗？他看着也不见得比我大多少岁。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这位秦少侠，其实力深不可测，比我这个刚踏入大宗师境界的人还要强得多。这一路上，谁要是再敢对他有半分怠慢，总镖头，他确实强，但这么年轻，怎么可能是天人？更不可能比您还强吧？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，这世上的隐世强者数不胜数。等你们多走几趟险镖，就知道什么是敬畏了。计划开始，让他们在恐惧中慢慢享受死亡吧。这是什么？这是百鬼印记，有人在你身上中了极其歹毒的诅咒，只要印记不除，一到夜晚，方圆百里的厉鬼都会闻风而来，不死不休。什么？百鬼追杀？爹，这边我们不能保了，我们是武者，刀枪对付活人还行，怎么可能对付得了那些无形的厉鬼和诡异？这生意加钱也不能干，这是送命啊！闭嘴！我威远镖局立足江湖，靠的就是信誉二字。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。既然接了这趟镖，哪怕是刀山火海，也没有中途反悔的道理。大家不必惊慌，我私底下已经安排了实力强大的援军暗中保护。我怀疑这印记就是你的心腹偷偷种下的，你的援军只怕指望不上的。记住了，这世道从来都只能靠自己。难道妹妹真的背叛了我？不可能！爹，我不行了，这几天防着厉鬼，大家连眼都没合过，今晚必须睡一觉。行吧，既然都想睡，那就进去休息，有我在，塌不了天。有意思，庄园外至少潜伏着上百只鬼物，但他们却只敢在外面徘徊，仿佛这庄园里藏着某种让他们都感到恐惧的存在。看来这地方比我想象的还要有趣啊！斩草除根！好美的皮囊，借我用用吧。别白费力气了，我是诡异，这里已经被我的鬼域彻底隔绝。就算你叫破喉咙，外面那个守门的莽夫也听不见一点声音。真乃大钱女帝，怎么能死在这种不入流的诡异手里？朕的大业
这具身体里的气血真是诱人，只要占了你的身子。动我的霍霍，你问过我了吗？你的鬼域怎么连个纸糊的灯笼都不如？好大胆的邪祟，敢在我们威远镖局面前作妖，看本少爷斩了你！砍不死，这根本不是普通的鬼怪，这是无法杀死的鬼翼！所有人退后，鬼翼沾之必死，不可力敌。既然你们都赶着来送死，那就全都留在我的鬼域里，给我陪葬吧！完了，我们在他的鬼域里死定了！秦少侠，这鬼域浑然一体，老夫的真气根本破不开。难道我们今日都要折损在这里？真是聒噪！破了，一刀破鬼域。你能伤到我的诡异之体？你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我是能收你命的阎罗王。想逃，没那么简单。放开我！饶命啊！投胎了，记得下辈子别碰我的货。今天竟然把杀不死的诡异烧成灰了！能斩杀诡异的人，老夫平生仅见。秦少侠神威盖世，我等拜服。刚才护着我的样子，还真是有几分霸气呢。该死！我竟从他身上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安全感。这不可一世的霸气，简直比朕全盛时期还要狂傲。可偏偏这股狂傲，竟然让朕感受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安全感。就算是在皇宫大内，被无数大内高手簇拥，朕也从未觉得如此安心过。这个男人到底还藏着多少底？秦少侠，今夜若非您大发神威，我威远镖局上下几十口人，全都要折在这诡异手里了。您的大恩大德，没齿难忘。拿人钱财，替人消灾，赶紧收拾收拾，别耽误明天赶路。你们几个去后院的古井打些清水来，大家洗把脸，清醒清醒。井里有东西，拉我，快拉我！这又是什么鬼东西？
鬼，这里还有一只诡异，完蛋了！先别着急休息，今晚还长着呢。我实在是困得不行了。这是什么？救命！我要淹死了！难道我们刚逃出虎口，又要在这里全军覆没？刚赶走一只，又来一只，真是晦气。什么狗屁鬼域，黏黏糊糊，臭气熏天！该死，大家被困在水域，动弹不得。这王八蛋还不快点解决这淹死鬼！大家就得一起变淹死鬼了。他这是要干什么？大半夜的，正好老子尿急。就拿你这破池子当个夜壶吧。这是什么火？我的鬼气！他这是童子尿驱鬼。一泡尿把诡异自灭了，这还是人吗？朕本以为他是武力惊人才能斩灭诡异，现在想想，估计是他那变态到逆天的纯阳之气，天然就能克制一切邪祟。没我这一下，你们就得下去跟淹死鬼作伴了。虽然这混蛋行事惹人讨厌，但这股阳刚之气，倒确实是男人中的男人。怪不得他能阳气灭鬼。杀了我师弟，还识破了我的百鬼印记，这帮不知死活的蝼蚁倒是有点意思。皇女殿下可是下了死命令，必须将叶倾城彻底灭口。既然昨夜没弄死你们，那接下来就让你们葬身在极阴之地吧。爹，这地方太邪门了，大白天的怎么比晚上还冷？咱们还是快点过去吧。全速前进，离开这片是非之地。糟了，是鬼打墙，我们被困在阵法里了。看来是有人专程针对咱们。该死，我躲这么远，难道被发现了？既然你们已经踏入极阴之地，接下来就享受我为你们准备的大礼吧！该死的老鼠，有本事现身，大爷一定一刀斩了你！这里阴气深重，大家小心。这里不只是阴气深重这么简单，这地方似乎是传说中的极阴养尸地。
好多的僵尸，足足上千只啊！大家不要慌，保持阵型。啊！给我死！这些僵尸怎么这么厉害？简直刀枪不入！这里是极阴养尸地，养出来的僵尸自然是又凶又邪，堪比铜头铁臂，得用驱邪的武器。咱们寻常走镖，碰到的都是强盗马匪，靠武力就行了，哪有什么驱邪的武器？众人聚在一团，阳气连成一片，也有机会自保。专业的事，交给专业的人来做。咱们个个手持利器，僵尸再硬也比鬼夜好杀吧？我就不信砍不开。少镖主，蠢货！看到你们头铁的少镖主了，不要硬碰硬，结阵防守就好。结阵御敌！休伤我！这里的僵尸，可是我用诡异之气特地滋养的。他们不仅拥有强悍的武力，同样也拥有了诡异不死的特性。就凭你们，也想逃出升天？都给我乖乖成为僵尸大军的食物吧！爹，这怎么打呀？砍不死还带自愈的，我们今天全都要交代在这里了。都别慌，区几具干尸而已。秦少侠，你是站着说话不腰疼啊？这都快咬到我了，能不慌吗？这些僵尸似乎沾染了诡异的特性，不死不灭。就算实力再强，也无法对付这么多的恐怖怪物。不错，这些僵尸简直是没有弱点的不死战士，强入大宗师也得被他们活活耗死啊！那是因为我没出手。一群见不得光的东西，也敢在老子面前跳脚，死！这怎么可能？这小子的阳气怎么会如此旺盛？简直不是凡人能拥有的。既然普通僵尸对付不了你，那本座就送你一个大家伙。完了，彻底完了！这股尸气至少是1000年级别的鬼王啊！不好，此地埋藏着一头1000年僵尸王，一旦他苏醒，哪怕我们所有人都拥有天人大宗师的修为，也得完蛋。跑！快跑路啊！再不跑就死定了！尸气所空，这片空间已经被彻底封死，想跑也跑不掉了。鲜活的血食，可口的美味，给我死！秦少侠死定了！这僵尸王的实力绝对相当于人类的半步武圣。就算阳气再重，在这等绝对的武力碾压下也没用啊！来得好，老子正愁没人练拳。
拳打断了半步武圣级僵尸王的双臂。秦少侠的武力，难道真的也达到了半步武圣的境地？切！我看他就是占了阳气旺盛的便宜，刚好克制这种阴邪之物罢了。真算武力，他怎么可能是半步武圣？逆子无知，刚才那一拳纯粹是肉身力量的硬碰硬。这位秦少侠，绝对是隐藏了实力的半步武圣，甚至更强。不好，这怪物越打越强，必须一次性杀死，要不然每次重伤他，只会增强他的力量。什么？这怪物竟有如此特性？那还怎么玩？咱们都得完蛋了！尸变了！救命啊！快退！这怪物尸气太重了，活人只要沾染就得尸变。敢当着老子的面污染空气，找死！吵死了！接下来，老子亲手超度了你。给本王死！今天，你一定要赢啊！哼！老子玩够了，接下来送你上路。该死！极阴之地的阴气彻底刺激了他手臂上的百鬼印记，得抓紧时间清除他体内的阴气。就是啊，叶姑娘她怎么了？不好，这阴毒之气正在疯狂攻心，一旦心脉冻结，就算是大罗金仙下凡也难救了。我有办法，都闪开！好冷，真要死了吗？这鬼阴气太霸道了，外部真气根本打不进去，只能用这个笨办法了。好温暖，别离开我！父皇母后，大哥、二哥、姐姐，你们别离开我！倾城好害怕，这里好冷。这丫头看着这么要强，没想到内心深处这么渴望家人的陪伴，只怕她的家人早就不在身边了吧。你在干什么？我在救你的命，不想死就别乱动。百鬼印记如果不用阳气压制，一炷香之内就能要了你的小命。那座高高在上的女帝冰山，
正在肉眼可见的碎裂。从小到大，朕都是独自面对腥风血雨。哪怕是成为了高高在上的女帝，也从未有人能给朕如此踏实的依靠。真希望这趟镖永远都走不完，就让他这么霸道的护着朕，护一辈子。这小丫头的睡姿，倒也挺可爱。叶倾城啊，叶倾城，你堂堂大前女帝，执掌天下，怎么能像个怀春少女一样陷入恋爱脑？太丢人了！哟，孤男寡女在树洞里待了一整夜，这气色看着就是不一样啊！秦少侠果然好手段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秦天昨晚只是在为我疗伤，我们清清白白，什么都没发生。闭嘴！休息好了就赶紧上路。你们是镖人，不是村口嚼舌头的大妈。秦天，你这杀千刀的王八蛋，不仅灭了老子的僵尸王，还化解了百鬼印记的力量。百鬼印记，那可是和诡异一样不可驱散的，如今竟然被驱散了，简直不可思议。难道那小子是我们御鬼师的克星？不，我天下第一御鬼师的威严不容挑衅。既然这样都杀不死你，那本座今天哪怕舍了阳寿，也得施展禁法，让你们统统去死！给我开！彻底葬送他们吧！我怎么感觉不对劲？躲在阴沟里的老鼠，终于要翻出底牌了。那是什么？鬼门大开，这不是真的吧？鬼，全都是鬼！大家快跑！大家不要慌乱，跟在我身后。鬼门大开，那是誓死无声的绝境，谁也保护不了我们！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！区鬼门而已，算不了什么。我能护你们，四处乱跑，才是真正的死路一条。鬼门大开，人间末日，就算是传说中的大前女帝，也未必扛得住。你一个小小的镖人，也敢口出狂言！阴沟里的老鼠，终于舍得冒头了。他是天下第一御鬼师无常，此人实力比真正的诡异还要强大，就算是全盛时期的大前女帝，也要避他锋芒。我避他锋芒，那倒不至于，只是此人实力确实不在我之下，而且掌握重重诡异手段，很难对付。如今的秦天对上他，只怕也是十死无生。什么御鬼师，在我看来，就是臭虫、老鼠罢了，不足为虑。你说什么？
秦天，你也只剩下嘴硬了。如今我已经打开了鬼门，别说是你一个小小的镖人，就算是大千女帝带着10万大军，也未必能通过。鬼门罢了，你能打开，我就能关上。百鬼万鬼对我而言，也只是一个数字罢了。井底之蛙，仗着有几分武力就敢嚣张。这鬼门大开之后，你就算有通天之能，在这百鬼夜行阴间道观的绝对规则面前，也只有等死的份儿。这里就是你们所有人的葬身之地。他说的没错，咱们死定了。该死！若我拥有全盛实力，岂会输给他？只是如今我修为进退，仅仅依靠秦天，只怕是闯不过去了。开个破门就想在我面前装神弄鬼，我说过，谁敢挡我，我就灭谁。别说是这破门，就算阴曹地府挡在前，我也照拆不误。给我破！不可能！一刀斩破鬼门，你到底是个什么怪物？我只是个小小的镖人罢了。刚刚这一击，已经完全超越半步武圣的力量了吧？难道他已经达到了武圣？这不可能吧？斩了这鬼门，马上就斩你！我还没有输，本座就算形神俱灭，也要拉你们垫背！我将燃烧全部寿命和灵魂，召唤最强鬼王黑山鬼王！完了！万年黑山鬼王，这可是掌控阴司权柄的存在，堪称半步神明，比鬼医厉害10000倍。我们今天死定了！爹，你当初就不该接这个镖啊！别说是他们，就连朕都忍不住想退缩。这敌人实在是太强大了。不知怎么回事的，我看到晴天就特别安心，仿佛眼前这十死无生的绝境变成了轻轻一跃就能跨过的小门槛。难道他真能力挽狂澜？一会儿动静有点大，你们尽量靠后站。凡人见到本王，为何不跪下受死？你这破房子太碍眼，挡老子的路了。赶紧带着你的破砖烂瓦给老子滚，否则老子连你带房子一刀全劈了！秦少侠，别逞强了，这黑山鬼王可是有万年修为的老鬼啊！连那些强大的诡异在他面前都得臣服。您快放弃这趟镖，自己逃命去吧。哼，我秦天既然接了护镖的任务，那就得护到底。我的字典里就没有放弃这2个字。秦天，你走吧。背后之人明显是冲着我来的，黑山鬼王降世，今天这一关无论如何都过不去了，我不想连累你。闭嘴！你现在是我的人，一切都得听我的。我没让你死，阎王爷来了也带不走你。蝼蚁也敢在本王面前叫嚣，既然如此，
那本王就先踩死你这只不知天高地厚的虫子！今天，快躲开！你这该死的蝼蚁，竟敢阻挡本王！狂妄小儿！他的力量竟恐怖如此。该死的蝼蚁，竟然能压制我！既然如此，那就吃我全力一击！给本王死！完了，这等灭世之位，人力岂能抗衡？难道真的结束了吗？玩够了，那就该我了。这股力量超越了大宗师，难道他竟然是传说中的武圣？这么年轻的武圣，一堆破烂也敢在老子面前拦路？给老子碎！连鬼王都被秒杀了，你到底是个什么怪物？接下来，该你了。想杀我，本座就算是死，也要拉你们所有人下18层地狱！鬼术，鬼地狱，开！不好，这里是天级诡异鬼地狱，任何人一旦被陷入此地，都将永世不得超生。秦天，听到没有？这里是由死亡规则构作的绝对地狱，在这里规则压制一切，就算你是武圣，也永世不得翻身。你们就在无尽的折磨中哀嚎吧！什么狗屁规则，在老子面前谈规则？老子的力量就是规则。给我破！这不可能！法相天帝，我的老天爷啊！秦少侠竟然真的是传说中的武圣！武圣降世，我等竟然有幸亲眼目睹武圣神威。看来我没猜错，他真的是武圣。这哪里是走镖啊，这简直是在阴曹地府里走了一遭。这一趟镖，换作全天下任何一个镖局，绝对是十死无生的绝局。
爹，也只有秦少侠这种武圣强者，才能硬生生用刀劈出一条活路来啊！朕本以为自己20岁登临武圣，已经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绝世天骄，可跟这深不可测的秦天一比，依旧黯然失色。这种傲视天下、无视一切规则的霸气，比朕还要耀眼100倍，简直不可思议。若是能嫁给这样顶天立地的男人，有他护着，就算这大前女帝的位子不坐了，似乎也值了。怎么了？脸这么红，是不是被我刚才无敌的英姿迷住了，看上我了？你这混蛋少臭美了，谁看上你了？本小姐眼光高得很。行吧，嘴硬，赶紧上马，快到上京了。快看！终于到了，这趟要命的镖总算是要结束了。完了完了，刚出狼窝又入虎口，这肯定又是来劫杀的。怎么上京城门口还有劫杀？大家戒备！这小子怎么永远都是这副天塌下来都不怕的德行？朕本想借着禁军的正道吓吓他，杀杀他的威风，现在看来是没戏了。叶姑娘别去，危险！他们是来围杀我们的。退下。有意思。臣镇国大将军李弘迎救驾来迟，罪该万死，恭迎陛下回京。恭迎陛下回京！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我早知道这小丫头身份不简单，没想到她的真身竟是女帝。不愧是大前女帝，这气魄和姿色都远超一般人。秦天，你护驾有功，说吧，你想要什么封赏？高官厚禄、绝世秘籍，只要你开口，朕统统满足你。终极护送任务已完成，10万押镖点已发放，24神级词条抽奖机会已到账。封赏就免了，把说好的镖银结给我就行，其他的破烂儿我也看不上。这个榆木脑袋，朕本以为他若是封官许愿，朕就能顺理成章地将他留在身边，他竟然什么都不要。也罢，也只有这样不为名利所动的男人，才值得朕留恋。好，很好，朕说过，只要你护送我上京，镖银要多少有多少。李将军，赐秦少侠黄金10000两。合作愉快，告辞。老子赶着去潇洒了。慢着，今晚皇宫有接风洗尘宴，你必须来参加。有好吃好喝的，行，晚上见。系统，给我把那24神级词条抽奖全抽了！爽！现在的我才是真正的人间巅峰。这把专克龙族与黄道气运的屠龙刀，正好适合老子。兑换。叶清晨，你竟然还能活着回来！好，既然如此，那今晚的接风宴就是你的死期！传令下去，立刻布下天罗地网。姐姐，你终于平安归来了。妹妹这些日子日夜祈福，总算感动了上苍。姐姐，你可千万要保重身子，妹妹真的好担心你。秦天说的没错，一路对我下手的人
只有可能是对我最亲近的妹妹，也只有叶明霜这个皇女能布下如此大的杀局。若没有秦天出手，今日只怕她已经登基成帝了。是啊，多亏了妹妹的挂念，朕才能活着回来呢。要怪就怪你我同为皇家，今日这大前女帝只有一位。摔杯为号，明霜，你我姐妹一场，叙旧还没叙完，就如此迫不及待。姐姐，这95之尊的位置实在太诱人，妹妹等不及了。姐姐，交出你的玉玺和皇位，妹妹可以许你个痛快的死法。叶明霜，这些年我可曾有过亏待你？如今你竟敢谋反！姐姐不曾亏待我，毕竟我是您一手带大。可妹妹一直不明白，明明我比你更优秀，凭什么你坐龙椅？而我只能站在边上眼睁睁看着。这95之尊，不是谁都能做，高处不胜寒。是吗？那妹妹更想试试了。冥顽不灵，既然你已经不顾念姐妹亲情，那也就别怪我大义灭亲了。来人，影卫何在？影卫何在？我的好姐姐，别白费力气了。你的那些心腹影卫，早就被我清洗得干干净净了。如今这上京城，是我叶明霜的天下。你竟然隐藏了武圣修为！该死，千算万算，没想到我的骨肉祭亲竟然背刺我。今日我只怕是要饮恨了。为了这一天，我隐忍了太久。叶倾城，大秦的江山该换主子了。做我的雇主，问过我手里的刀了吗？今天我就知道你会来。售后服务还是要有的。哪里来的野小子，竟敢坏本宫的好事？既然你找死，本宫就成全你。小心，我妹妹也到达了武圣境界，实力比我全盛时期更强。武圣，算个什么东西？一招。不，是用刀背秒杀了武圣。这等神威，难道他是传说中世上唯一的陆地神仙？恭喜你，答对了。我已经大陆地神仙境界，天上地下舍我其谁。我不甘心，我得不到的江山，你也休想得到！大家一起毁灭吧！大阵起，魔龙现世！不好，他唤醒了被我开国先祖镇压的魔龙。魔龙降世，天下大乱。叶明霜，这是要拉着整个大秦跟他一起陪葬啊！魔龙实力强大，连武圣在他面前也犹如蝼蚁。就算你是陆地神仙，也未必能胜。大秦要亡了！今天，救救大秦！屠龙，这活儿刚好算是我的业务范畴啊。
算魔龙死了又怎样？叶倾城现在是个废人，杀了他，我们就是屠龙之功。杀！刑天，快帮朕评判。我只负责护送，顺手杀条虫子已经是义务劳动了。你们家这破事儿，我才懒得管。你自己的烂摊子自己收拾。犯上作乱者，诛九族。陛下饶命！杀无赦。青天，你站住！你立了不世之功，3番2次救了朕，留下来吧。大钱的国库奇珍异宝，你随便拿。我说过，世俗的物欲对我来说没啥吸引力。那朕呢？要走累了，在你这深宫大院里歇歇脚，似乎也不错。既然留下，那就得歇一辈子。朕现在就下圣旨，不许你再走。老子是天下无敌的镖人，你的圣旨对我可不管用。不管用是吧？那好，那朕想再跟你压一镖，你不是专业的吗？可不准拒绝。从此以后，你就给朕当一辈子的专属镖人，而朕就给你当一辈子的雇主。你护朕周全，朕许你天下。行，